Hello， 大家好，欢迎收看最新一期节目，我是小渊。今天我们讲个71岁精神病医生和29岁成人杂志女模特的案件。这位医生在住进女模特家里仅仅2天之后，他就被突然暴毙。在这短短2天里，这个女人究竟做了什么？今天我们就来一探究竟。故事发生在美国的内华达州的拉斯维加斯。2019年3月7号这天，当地警局接到了一名男子的求助。他说自己在荒漠里偶然发现了一辆很奇怪的宝马轿车，起初自己以为对方车辆发生了抛锚的意外，可走近一看却发现车里空无一人。从外面看起来，车辆似乎遭到了抢劫。了解大概情况后，巡警很快开车来到了现场。他们注意到汽车的窗户被人敲碎，车门也没有上锁。打开后备箱之后，马上就闻到了一股非常刺鼻的气味。根据以往的经历，他们已经不是第一次闻到过这种味道。在拍了几张照片后，他戴上手套，慢慢打开了后备箱的袋子，结果发现里面是一具高度腐烂的尸体。结合车上的证件以及尸体特征，警方随后就确定死者名为托马斯·布查德，一位71岁的精神病学家，来自于加利福尼亚。看到眼前这番惨烈的场景，巡警无比震惊，到底是哪个天杀的家伙，居然要这样杀害一个年过70的老人，而作案之后还把他直接丢在了沙漠里，让他在死后继续忍受煎熬。根据资料，托马斯出生于马萨诸塞州的波士顿，他父亲生前是哈佛大学的建筑学教授，后来搬到了弗吉尼亚州，还在弗吉尼亚理工大学里创立了建筑与城市研究学院。不过托马斯并没有子承父业，而是上了医学院，成为了一名精神病医生。毕业之后曾就职于美国多所顶尖医院。托马斯有一个妻子，但不知道为什么2个人一直没要孩子。他为人善良，工作认真负责，尤其是对自己的病人，无论是个人生活还是职业生涯，托马斯一直都受到别人的高度尊重。除了是一名精神病学家之外，他还是一名魔术表演家，是魔术城堡高级私人俱乐部的会员。为了让自己病人缓解压力，露出笑容，他经常钻研和练习各种神奇的魔术。他最喜欢的魔术之一就是将一张$1的钞票变成$100。托马斯非常享受魔术带来的快乐，以及减缓病人痛苦的成就感。当他得知病人家里有经济困难时，他会直接把魔术表演中的$100送给他们，还会出钱为他们购买药品或者书籍。这些小小的善举让托马斯在社区里成为了名人。虽然社区里的人都很讨厌看到医生，但唯独托马斯是个例外，因为他总是能够给你带来快乐还有惊喜。很多邻居也经常会邀请托马斯到他们家里聚餐，以缓解他膝下无子女的遗憾。上了年纪之后的托马斯总会让别人感到非常的和蔼，一副眼镜，一撮白胡子，经常挂着笑容的脸颊，这些东西组合在一起后，托马斯经常被社区里的孩子形容为白色的圣诞老人。多年来，他一直保持着热心助人的习惯，即使对方是站街女或者瘾君子，他不但会免去这些人的药费，还会资助他们买生活用品。后来因为一系列的原因，托马斯和原配妻子离了婚。在2002年时，在一次与朋友去拉斯维加斯旅游时，他遇到了一个名为朱迪的女人。当时42岁的朱迪是4个孩子的单身母亲。结束一番后，托马斯就发现自己和朱迪有很多共同点。已经50多岁的他发现自己的春天好像又来了。很快他就搬到了加州和朱迪住在一起。朱迪和他的孩子全部都得到了托马斯无微不至的关爱，而托马斯也第一次体会到了男人拥有家庭的感觉。而在与朱迪相处的过程中，托马斯一直都在坚持帮助身边有困难的年轻女性。和托马斯的前妻不同，朱迪接受了他的这一点。
2017年，托马斯在社交媒体上就认识了24岁的女子凯尔西·特纳。凯尔西出生于弗吉尼亚州的诺福克，22岁时就搬到了加州，从事模特事业。而过于凹凸的身材让他被网友戏称为芭比娃娃。凯尔西经常在 IG 上展示自己的身材，又或者参加一些派对聚会的照片。慢慢的，他就积累了很多粉丝，数量来到了10万多个，成为了一名名气不小的女网红。凯尔西非常希望能够和花花公子签约，但是始终没能如愿，因为他在网上的名声似乎不太好。在他这些光鲜艳丽的照片背后，他的现实生活却是一团乱麻。他在17岁时就未婚先孕，生下了和社会男友的女儿。可在女儿出生后的第2年，两人就分道扬镳。2014年，凯尔西与另外一个男人结了婚，并且生下一个男孩。但是因为种种原因，她成为了2个孩子的单身母亲。而在认识托马斯之后，她就经常向托马斯诉苦，说自己负债累累，连一份稳定的工作都没有。自己吃苦没关系，但是看着2个那么小的孩子跟着自己受罪，那就太残忍了。看着声泪俱下的凯尔西，好心的托马斯就以自己的名义帮他租了一间公寓，让他和2个孩子搬进了一栋月租$3000的房子。按照2人的约定，托马斯会支付公寓的第1个月的租金，而之后的租金还有水电则全部由凯尔西自己负责。可是在接下来的时间里，托马斯一付就是1年。除了帮凯尔西解决房租，托马斯还会定时给他转生活费，因为凯尔西总会以各种理由向托马斯要钱，例如自己孩子生病了需要日医药费，或者是说这个月没有商家找自己拍摄等等，没有收入。总之他要的钱越来越多，前前后后加起来呢，已经来到了30多万美元。虽然凯尔西口口声声说自己没钱，可是在他的社交账号上，他的生活却无比奢侈，穿着各种名牌衣服，出席朋友各种狂欢派对，不知道的人还以为他是个富二代。而慢慢的，托马斯的妻子朱迪就认为，凯尔西很可能把丈夫托马斯给他的钱全部都拿去了鬼混。后来朱迪就直接告诉托马斯，凯尔西从头到尾都在利用你，他一直都在骗你的钱，你必须马上停止对他的资助，因为这个女人根本就配不上你的善心。而在妻子的要求下，托马斯就告诉凯尔西，自己只会帮他多付3个月的房租，之后的所有费用你都得自己负责，所有的生活费亦是如此。那突然间失去这位金主爸爸，这让凯尔西有点无法接受。他对托马斯的无情感觉到非常生气，而更重要的是，他认为托马斯的妻子朱迪是这一切的幕后黑手。他就发信息给托马斯说，我会杀了你妻子，并且我会向警方报警，说你有恋童癖。可实际上托马斯根本就没有恋童癖，但是他知道谣言是非常可怕的，可能会直接毁掉自己，包括自己的职业还有生活，即使自己是清白的。而在妻子朱迪的要求下，他一直没有支付凯尔西的房租，所以几个月之后的2018年11月，凯尔西就因为没交租被房东赶了出来。被赶出后的第2个月，他就搬到了内华达州的拉斯维加斯。而刚搬到那里没多久，他就在圣诞节时认识了一个希腊男子，2个人还直接同居，但是经常发生矛盾，甚至还为此报过几次警。而在交往2个多月后的2019年2月上旬，凯尔西这位希腊男友就因为暴力虐待被捕入狱。可凯尔西依然没有闲下来，他又换了一个新男友，名字叫做约翰。但是这人同样不是什么好货色，因为他此前售卖违禁物被关了6个月。2019年2月下旬时，凯尔西给托马斯发消息说自己被男友恐吓和殴打，男友甚至还强迫自己去当站街女，不然就把自己2个小孩卖掉。而电话中，凯尔西是哭得稀里哗啦，他不停地求说，救救我吧，托马斯，只有你才能帮我了。托马斯听完电话后，一时心软的他觉得得去一趟拉斯维加斯。虽然他害怕凯尔西再次欺骗自己，但他更害怕2个年幼孩子的人生就这样被毁掉。考虑到妻子朱迪的态度，托马斯就决定向他隐瞒自己去找凯尔西的事情。
他说自己将在3月1号时去外地看魔术表演。飞到拉斯维加斯见到凯尔西后，托马斯就发现他的状态跟电话里的完全不同，全身披星戴银，家里还摆满了各种名牌包包还有红酒，一点都不像是没有钱花的样子。在凯尔西的住所里，除了凯尔西的孩子和男友外，还住着一位30岁的女室友戴安娜。戴安娜是附近酒吧的一个调酒师，按照她和凯尔西的约定，她无需支付房租，但是作为交换条件，她需要帮忙照顾凯尔西的2个孩子。那除了戴安娜，凯尔西还有一个名字叫做杰里米的男室友。凯尔西告诉自己室友，托马斯是他的恩人，之前经常帮助他渡过难关。虽然凯尔西说的一本正经，但是他的室友总觉得这很奇怪。这个70多岁的老头都可以给你当爸了，人家和你也非亲非故，怎么就那么愿意帮你，还给你钱花？他考虑到凯尔西的长相还有身材以及性格，室友就认为凯尔西这是被包养了。而刚开始一切似乎都很顺利，因为托马斯性格比较随和，但是当晚凌晨2点之后，事情就变得非常糟糕。因为一个女人搅浑了局面，她就是男室友杰里米的女朋友。她是个非常漂亮的金发女郎，来找男友之前喝了一点酒。她一进门之后就刚好看到了生面孔托马斯。那一边是杰里米充满好奇的女友，另外一边是热情的托马斯，所以2个人很快就聊了起来。而对于杰里米的女友来说，71岁的托马斯也许就像是家里的长辈，你可以跟他诉说自己的烦恼，与他交流人生的意义。但是有点不同的是，托马斯此前并不认识杰里米的女友，所以在凯尔西看来，托马斯这是起了色心，看到金发辣妹就往前凑。凯尔西就将她视为自己的竞争对手，那毕竟对方比自己更加漂亮，更加性感。本来这年头金主爸爸就很难找，那像托马斯这么大方的，那就更加少了。为了不让妻子朱迪担心，来到拉斯维加斯后，托马斯还是跟妻子说了自己和凯尔西相见的事情。托马斯说自己会彻底解决这件事，要到3月4号才能回去。丈夫的先斩后奏让妻子朱迪觉得非常的震惊还有担心，因为她知道凯尔西这个女人并不简单，非常喜欢耍手段，可能会让软弱的丈夫陷入危险。电话中，妻子就要求托马斯马上回去，不然你身边那颗定时炸弹随时都会爆炸。可不管朱迪怎么劝，托马斯都表示自己能搞定。而不出意料，在挂断这个电话后的好几天时间里，朱迪一直都没法联系上丈夫。此时的朱迪非常的担心，因为丈夫已经出现了老年痴呆的迹象，经常忘记把车停在哪里，有时呢还找不到回家的路。而更加令人担忧的是，由于最近频频失忆，丈夫就带了一个小笔记本，在上面写了很多敏感信息，包括他信用卡的密码等等。如果这个笔记本落入了别有用心的人手中，那后果将不堪设想。由于连续3天没有办法联系上丈夫，不安的朱迪就选择到警局求助。她向警员解释了自己丈夫还有凯尔西的关系，并且表示自己非常的担心，因为凯尔西一直都在利用自己丈夫。那按照正常的习惯，自己和丈夫每天最少都要通1次电话，可现在连续3天，别说电话，就是连一则短信都没有，所以自己就怀疑肯定发生了糟糕的事情。而根据朱迪提供的地址，警员就来到了凯尔西的住所，但是他们敲门后却一直没人应答。从窗户上看进去，房子似乎是空的，也许是凯尔西临时有事外出了。可连续4次，警方都吃了闭门羹。而在最后一次时，警方注意到房屋里面的灯还亮着，门口的邮箱里还堆满了很多信件。那趁着前门没有上锁，警员就走了进去。而这一次，房屋里依旧是空无一人，但却有一股强烈的清洁剂味还有氨水味。这个味道让警员隐约觉得房屋里可能发生过不好的事情。他们联系了房东，可是房东也是一脸疑惑，除了知道租客提前支付了3个月的房租外，自己什么也不清楚，也好久没回来检查房子了。而等待的煎熬就让妻子朱迪变得愈发不安。他知道噩耗也许即将传来，
但是她依旧希望有奇迹发生，就像丈夫的魔术那样，总能给你意想不到的惊喜。可不幸的是，这一次丈夫托马斯带来的只有惊吓。3月7号上午，一名男子开车穿过内华达沙漠的一个偏僻地带时，发现有辆蓝色宝马车停得很奇怪。走近一看，还发现有扇窗户被人打破，他马上就联系了警方，这便有了我们新闻中的情节。在车内，法医就发现了几副橡胶手套，把卢米诺试剂滴在驾驶员座位还有后座上，马上就看到了颜色反应。再结合明显的清洁痕迹，法医就推测死者应该是在车内遭遇了袭击，然后被人放到后备箱。他全身上下有多处伤痕，而且还有非常明显的防御性伤口，死于头部的钝器腕伤。警方后来很快确认车主就是凯尔西。拿到搜查令之后，他们就搜查了他的住所，并且找到了与案发现场相同颜色还有款式的毛巾。而楼上房门的血迹还有房里的清洁剂就表明有人曾经试图清理地板上的血迹。2周之后，警方就逮捕了凯尔西。几天后，凯尔西的男友约翰也被警方逮捕。凯尔西的室友戴安娜后来也向警方自首，她表示可以交代自己看到的所有事情，以减轻警方对她的惩罚。戴安娜表示，糟糕的事情发生在托马斯住进来的第2天晚上。那当晚，在酒吧工作结束后，托马斯和凯尔西2人就一起开车来接自己。当时是由托马斯负责开车，但是一时不小心走错了路，然后凯尔西就拿了托马斯的手机，准备打开 GPS 导航。而趁着这个机会，他就翻看了托马斯手机里的内容。那不看不知道，一看吓一跳。在托马斯的手机里，凯尔西居然看到了他母亲萨曼莎的裸照。他怎么也没想到，自己母亲居然也勾搭上了这个男人，同样也在用各种借口骗托马斯，而托马斯也一直给自己母亲转钱。这该死的家伙，天下的男人就没有一个好货色，露点肉给你看就能让你当舔狗。他看着母亲和托马斯的聊天记录，凯尔西是越来越恼火，他变得非常的愤怒，在车里直接开骂，还不断殴打托马斯，即使他当时正在开车。戴安娜就说，当时看到车辆左右摇摆的行驶轨迹，他自己心里是慌了一笔，恨不得马上跳下车自己打车回去。回到住所后，凯尔西的火气依然火爆，他表示要曝光托马斯和自己母亲的聊天记录。那面对凯尔西的愤怒，不知道是该说托马斯是无能为力，还是该说他已经习以为常，因为他更多的反应只是沉默。整栋楼房里就只有凯尔西这个疯婆子的叫喊声。后来托马斯直接走进了凯尔西儿子的房间，因为当时凯尔西儿子外出游玩，所以他临时睡在那里。凯尔西拼命大喊，一次又一次的威胁托马斯，最后直接干脆向他索要封口费。那一听到这话，托马斯也生气了，老子在你身上花了30多万美元，你现在又要钱。托马斯砰的一声就关上房门，并且反锁。而这一幕刚好被凯尔西的男友看在眼里，他从客厅里拿起一根棍球棒，直接就冲向了托马斯锁着的房门，一脚用力踢开了他。而这时在旁边看热闹的戴安娜因为不想介入纷争，就直接躲到了自己的房间。可当他刚走进自己房间后，悲剧就已经发生了。在听到一声巨响后，戴安娜就从房里冲了出来。她看到71岁的托马斯倒在地板上，头上还有个很大的红紫色血块。从托马斯当时的反应来看，他似乎根本没预料到对方会真的下狠手。好心的戴安娜就帮托马斯恢复了意识，给了他一杯水，并试图安慰他。戴安娜知道需要马上将托马斯送到医院，她扶托马斯起来走到了车库，因为他不会开车，而此时的托马斯也没法开车。戴安娜本以为凯尔西或者是约翰会下来开车送他们到医院，然而这2人根本就没打算这样做。相反，看着奄奄一息的托马斯，凯尔西居然一点都不着急，他只是让戴安娜回去洗到屋内的血迹，她和男友会把托马斯送到医院。信以为真的戴安娜就离开了车库，回到了屋内。可过了一会儿，她却发现凯尔西的宝马车却依然还在车库中。而这时
戴安娜意识到不妙，就马上冲到车库，试图阻止凯尔西。可当他刚来到车库门口时，他就发现一切都晚了。现场惨烈的场景把他吓得不知所措，他只能不停地用手捂住自己嘴巴。他看到戴安娜哭哭啼啼的模样，凯尔西就直接把他赶回到楼上继续打扫卫生。后来当地法院就召开了庭审，在法庭之上，凯尔西穿着非常宽松的囚服出庭，因为这时候的她已经怀上了第3个孩子。不过和前2次不同，这一次她连孩子的父亲是谁都不知道。而对于检方的谋杀指控，起初凯尔西的男友约翰一直拒不认罪，直到在铁证面前他才承认了罪行，最后被判处18年监禁。而检方表示，这是一起典型的农夫与蛇的悲剧。凯尔西这个无比虚荣的女人，只因为托马斯不想继续为她提供经济支持，就采取勒索还有威胁的极端手段，诬告托马斯有恋童癖，甚至还直接杀害了他。而至于凯尔西所说的恋童癖，警方调查后并没有找到相关证据。托马斯的个人电子设备还有住所相册只有成年女性的裸照。而对于托马斯来说，他怎么也没想到自己送给凯尔西的那辆蓝色宝马轿车居然会成为自己最后的移动棺材。而在谴责凯尔西和她男友罪行的同时，也有人对托马斯提出了疑问，例如他手机中其他女性的裸照，真的仅仅是其他女性为了得到资助而使用的手段吗？托马斯英雄情节的背后又是否存在一些不为人知的一面呢？他做的善举固然值得肯定，但是他的方式也值得我们去思考。善意固然不能被随便质疑还有揣测，但是它更应该被反思还有保护。我是小渊，我们下期再见。